Artlist.io Music Licensing Reimagined。嗨哟，今天来去露营。我们今天要去翠峰露营，然后现在在清境农场这边的小瑞士花园，然后就这边走一走，然后等下就准备上山，就继续爬山路吧。对。Artlist.io Music Licensing Reimagined。哇！搭到一半下雨，然后说时摄影就被停掉了。然后我换这个帐篷之后，除了一次以外，其他全部都在下雨。哎，终于搭完了，然后就先穿一件，因为刚搭的时候就淋到一些雨，然后手比较冷，所以先穿起来。好，那就先可以休息一下，然后做一些事情之后，就可以吃晚餐了。Artlist.io好，刚刚就是玩一下牌，然后现在拍星星了。Music License。好，那现在是已经11点多了，就准备睡觉吧。然后就刚刚拍一些星星之类的，对，然后还有尝试就人家星星的背景，那就睡觉吧。明天可能拍个日出，或者等下3点起来下半夜的星星也很漂亮，那就看几点起来了。晚安。Artlist.io刚刚本来去武岭拍日出，结果那边人太多，车子停不下，所以我们现在到松雪楼这边的观景台。Artlist.io 在整修上不去，就现在回到武岭这边，现在有车位可以停。Music Licensing Reimagined。准备来去用早餐了，肚子很饿。
因为刚上山然后又下来，然后都没吃东西。Music licensing reimagined. 那就来逛一下整个营区啊，因为昨天搭完帐篷就下雨嘛，然后就晚上就上来这面继续都没有来看到，然后就是一些露营车，然后有巴士露营车、一般露营车什么的。Artlist.io Music licensing reimagined.